即使有关人物唔喺现场，令尊翁、令寿堂、你姨妈、你大姨妈都无一幸免。中大中国语言及文学系高级讲师，人称 Ben Sir 嘅欧阳伟豪，早年喺学士学费入边扮鬼爸爸，已经令一众网民封佢做男神。尤其是佢最近喺男人食堂入边探讨粗口文化嘅表现，更加令佢成为全城热话。Ben Sir 就话自己嘅搞笑细胞全部都系源于周星驰嘅电影。求神，求神，诚心礼佛来求灵神，同小姐你成为情人。唔知道大家又 like 唔 like 佢啲搞鬼造型呢？而除咗喺公仔箱入边整蛊做怪了得之余，其实 Ben Sir 冧女都有一手啊！好似当年佢追太太 Cindy 嗰阵，就自制咗个情人周，即系话一年七日都要对方日日都好似自身情人节一样，制造无限惊喜俾佢啊！最后当然成功取得美人归，至今已经私有化咗近20年啦！各位男士，如果都想学多几招 Ben Sir 嘅沟女绝技，咁就记得 Mark 实第657期《东周刊》，现已出版咗啦。